盛世豪情，文化自信，飞鸟相接，天地和谐。鸟和谐家园厦门第三届鸟类摄影艺术展，以鸟家和谐家园为主题，展出汇集了全国各地摄影家精心拍摄188鸟类精品作品。这些拢是自然环境下野生鸟类生存状态作品，记录了美丽和谐家园甲鸟类生存提供的可能性，抒发了摄影家透过鸟类生存对大时代礼赞，用画面美感走向绿水青山，就是金山群山的新时代格局。即卖参展作品当中有真侪鸟类佳作是伫厦门翕的，绝大多数作品是厦门市老年摄影协会会员创作，匠心独运。供应摧残这一个点，我就是拍摄我们厦门翔安张岱桥水库。我们翔安张岱桥水库从2013年发现紫水鸡身影，这是国家二级保护的，也是号称水上最美的水鸟紫水鸡。环境改善了以后呢，它不仅来了30多只，而且呢像右下头那个一年还繁殖2巢，这个也是很稀罕的。希望厦门有更多这种非常好的让候鸟留鸟候鸟迁徙觅食繁殖的地方，这样的话呢让它生态更进一步的和谐。海上花园美丽路道，长期以来厦门注重环境保护，重视人和自然和谐相处，关注物种保护和人鸟互动。截至目前，厦门市已经发现了鸟类总共431款，丰富了厦门生物多样性。厦门通过保护鸟类环境，守护了美好家园，也培养了一大批鸟类拍猎的发烧友。即卖展览促进摄影师之间自然摄影创作交流，嘛，让更加侪市民了解学习鸟类知识，促进人个祖联和海共生。鸟是大自然的一个精灵，给我们带来了很多的这个惊喜，是吧？而且从人与自然和谐的这样的，我们一个共处一个地球家园，我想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展览。就要提高一个高度来看这个鸟，不单单是看这个鸟类的漂亮，而且最主要要发觉说，我们这个政府已经对这个生态的保护已经起到了很大作用。因为你这个环境好了，鸟类它就来了。现在展览作品丰富，文化含量高，创作者都是国内知名摄影家，作品有真强辨识度，也打进普通欣赏者心里，吸引大批观展者。根据了解，展览会今仔日开始，持续到12月25号，是元旦佳节来到之前，厦门市民难得的一道艺术盛宴。